同样是宝马直列4缸发动机，为什么给汽车用的 2.0T 代号 B48的发动机只有区184匹马力，而给摩托车 S1000RR 上面用的发动机排量仅有 1.0升，而且还是纯自然吸气，但是马力却达到了惊人的210匹？不是网上都说排量即正义，涡轮大法好吗？为什么 S1000RR 发动机仅有 B48一半的排量，还没有任何进气增压，但是马力却大得吓人？难道摩托车发动机用上了所谓的外星科技吗？既然宝马摩托车发动机小排量就能压榨出如此大的马力，为什么不把技术下放给宝马的汽车用呢？我相信很多兄弟们都有这样的一个疑惑。今天学长从宝马汽车用的当家 2.0T 发动机和摩托车 S1000RR 用的发动机做一下全面的对比，从设计角度来帮兄弟们解答一下心中多年的疑惑。我保证，这将是你能够看到目前全网关于汽车和摩托车发动机最详细的解读视频了。本期视频没有任何难理解的专有名词，就算你没有任何汽车知识，也能够看得懂。长视频制作不易，还请兄弟们给我一个免费的一键3连，支持我一波。在聊之前，学长要先简单说一下内燃机的工作原理。我们现在的汽车、摩托车用的发动机，绝大部分都是4冲程活塞往复式发动机，2冲程和转子发动机是很难通过现在严苛的环保法规的，基本上已经都被淘汰了。发动机的动力来自于燃料被点燃所产生的高温高压气体。如果要提升发动机动力，必须在相同时间内点燃更多的燃料。燃料供给对于现在的发动机来说并不难，只需要更换大流量的汽油泵和喷油嘴就可以了。难的是需要给发动机提供更多的新鲜空气。对于汽车发动机来说，现在主动式进气技术已经很成熟了，涡轮增压和机械增压被广泛使用。有了增压系统，想提升发动机的动力是一件非常容易的事情。那反观摩托车就不太一样了。现在全世界在售的量产摩托车，只有川崎的 H2 采用了机械增压，剩下的摩托车全部采用自然吸气。既然增压系统这么好，为什么除了川崎以外的其他摩托车厂不用呢？其实不是其他车厂不想用，而是需要克服攻克的技术难题太多了。首先，不管是涡轮增压还是机械增压，都必须要有一个给进气散热用的中冷器，因为空气被压缩过后是会升温的。最简单的例子就是你给你的自行车打气用的打气筒，用了一段时间以后，你再摸打气管会发热，就是这个原因。过热的进气会降低含氧量，还会提前点燃汽油，造成爆震。爆震对于发动机的伤害是非常大的。摩托车因为撞风面积有限，很难给中冷器留出空间，只能改变喷油和降低压缩比来避免发动机爆震。川崎 H2 就采用了一个离心式的机械增压器，强制给发动机吸入更多的新鲜空气。因为没有中冷器，川崎利用多喷汽油，让汽油雾化吸收热量来降低进气温度，这是一种不得已的设计。对于 ECU 的匹配要求很高。这种离心式机械增压和涡轮增压有一点类似，压缩空气量与发动机的转速不成正比，发动机在高转时的动力输出不够线性，这对于摩托车这种2轮交通工具是非常危险的。因为增压发动机这些特点在摩托车领域很难被应用，所以绝大部分厂家选择将自然吸气这棵科技树开发到极致。接下来就是本期视频的重点了，学长会拿宝马这个品牌来做一下例子，看看同样是宝马的4缸发动机，它的汽车发动机和摩托车发动机在设计之初到底有什么区别。我们先看宝马最新仿赛 S1000RR 上面的发动机，这款发动机准确的排量是1001cc， 按照汽车常用的叫法就是1.0升的排量，采用直列4缸自然吸气设计，在13750转爆发210匹的最大马力，11000转爆发最大扭矩113牛米，极限的断油转速为14600转。这个数据听上去是不是相当恐怖了？我随便拿几款自然吸气发动机的汽车来举一个例子，你就明白了。比如说日产的2.0升天籁只有区156匹马力，本田思域 SI 上面被称为高性能的 K24 发动机，2.4的排量也就只有207匹马力。同样是4缸自然吸气发动机，排量翻了1倍还要多，马力却还比不上一个摩托车发动机。宝马 S1000RR 一个自然吸气发动机为什么能做到这么大的马力？其中很重要的一个原因就是极其优秀的缸盖设计。这款发动机的缸径是80毫米，活塞行程49.7毫米。如果我们拿缸径除以行程，约等于1.61，是典型的粗缸径。
短行程发动机。这种设计可以让发动机的极限转速做得很高，马力等于扭矩乘以转速。自然吸气发动机要想提升扭矩很难，做高转速是提升马力最好的方式。粗缸径还有一个好处就是缸盖的面积足够大，可以安装更大直径的气门来提升高转速时的进气效率。这些只是 S1000RR 发动机能做大马力的理论基础，还需要有实现这一设计的技术加持才可以。就比如说这款发动机采用了钛合金气门，重量轻、强度高，而且耐高温性能非常好，可以降低凸轮轴和气门弹簧的负载。配气结构方面，设计有可变进气道，发动机在低转时进气走细长管路，高转时走短粗管路，再配合上进气可变正时和生成调节，可以让发动机始终保持最好的进气效率。最难的进气攻克以后，还需要有足够的燃油配合燃烧，为此这台发动机设计了双喷油嘴。虽然很多汽车发动机也是双喷油嘴，就是我们俗称的混合喷射技术，比如说丰田的 2.0T、大众的 2.0T 都是双喷油嘴，但是汽车的双喷油嘴主要是为了省油和清洁积碳。宝马 S1000RR 发动机的双喷油嘴设计纯粹是为了高转时能够提供足够量的燃油，而且这两个喷油嘴都是在进气气管里面，也就是我们俗称的气管喷射。摩托车发动机很少用缸内直喷，至于为什么，懂的兄弟们可以打在弹幕里面。进气和喷油都能满足了以后，发动机缸内燃烧非常剧烈，还需要发动机有足够的强度才不会爆缸。S1000RR 发动机采用了可以提升响应速度、减小运行阻力的指型气门摇臂，还有锻造合金钢凸轮轴和曲轴、锻造铝合金活塞和活塞连杆、电镀陶瓷铝合金钢体，还能选装全段钛合金排气。这些黑科技加起来，才能够让这款发动机用 1.0 的排量，在自然吸气的状态下压榨出恐怖的210匹马力。我们再来看一看宝马汽车用的最新 2.0T 代号 B48 的发动机。这款发动机学长以前做过视频专门聊过，今天咱们就不详细聊了。对宝马 B48 发动机感兴趣的朋友，可以进超音速的主页来看一下这期视频。B48 发动机缸径82毫米，活塞行程94.6毫米，缸径行程比约为 0.87。兄弟们记得宝马 S1000RR 的缸径行程比是多少吗？没错，是 1.61，比汽车发动机大了将近1倍。B48 这种细缸径长行程的设计，可以让活塞更好的把每次爆燃所产生的能量传递给曲轴，不仅效率更高，而且扭矩更大。如果把 S1000RR 上的发动机比作连续快速出拳，那 B48 就是利用全身发力的重拳。虽然频率不及前者，但是这样更好发力，而且消耗的体能也更少。可能有一些兄弟们就要提出疑问了，这种细缸径气门直径小，不是不利于进气吗？话是这么说没错，但是你不要忘了 B48 是涡轮增压发动机啊，只需要将进气压力提高，就能够获得足够量的新鲜空气。汽车不像摩托车有充足的撞风面积和足够大的机舱，优化各种零件来提升发动机的热效率。就比如说可变排量的机油泵、电子水泵、主动式进气格栅等等先进技术。这么对比下来，大家就会发现，同样是宝马发动机，汽车和摩托车走的是完全两个技术路线。汽车发动机追求热效率和扭矩，而摩托车发动机追求高转速和绝对的马力，这是两个完全不同的设计取向。宝马的汽车发动机在技术层面是遥遥领先摩托车发动机的，摩托车发动机有的技术汽车都有，但是在材料强度方面，则是摩托车发动机遥遥领先汽车发动机。就比如说钛合金气门、发动机腹内锻造这些，很多宝马的 M-Power 车都没有。最后一个比较脑洞的问题就是，把 S1000RR 的发动机给宝马的汽车用能行吗？我看网上有很多科普号都说不可以，摩托车发动机是不能给汽车用的，摩托车发动机的扭矩太小，装到汽车上还没有起步就熄火了。学长告诉你真相，这个发动机不仅可以装到汽车上面，而且还可以跑得很快。摩托车发动机的扭矩是小，但是你只要定制一个适合的主减速器来放大发动机扭矩，配合上特调的变速箱齿比，移植了 S1000RR 发动机的宝马325，绝对比原厂的宝马325极速更快。但是因为 B48 是增压发动机，扭矩爆发更早，所以加速大概率还是 B48 的325快。但这一切也仅是理论的脑洞，大家就当一个关公战秦琼的乐子听一听就可以了。毕竟 S1000RR 发动机的造价成本都能买好几台 B48了，宝马不可能真的拿这个发动机来给汽车用。真要有这个预算，宝马直接给汽车装一个 3.0T 的 S58不就完事儿了吗？这期视频也是因为最近突然的一个脑洞，下期视频超音速将会回归兄弟们最喜欢的二手车选购系列。下期视频要聊的品牌是被国人称为玉皇大帝的凯迪
迪拉克。兄弟们，你们千万不要催我，二手玉皇大帝这周内绝对上传。看到这儿，兄弟们，请你们给我一个免费的一键3连，支持我一波。你们的支持是 UP 持续创作的动力。如果你也喜欢超音速，也可以点一波关注，学长会持续更新有趣有用的汽车内容。这里是超音速，一档隔壁王奶奶都能看懂的汽车节目，我是吉姆学长，让我们下期再见，拜拜。